藏钱币是一项充满历史韵味的爱好，收藏钱币可以让人们更深入地了解历史文化。观看本视频前，请您先点击上面的古董艺术，再点击关注，您就可以继续免费观看视频了。每天都有分享，完全是免费订阅，请放心关注。小谷今天主要说一说12珍之一的大帆船100元纸币，一张拍出92000元，民间少有。在第一套人民币中，尽管大面值币种屡见不鲜，100元大帆船却堪称小面值币种的佼佼者。尽管它未能跻身一板币绝品4珍的行列，但仍是12珍品中不可或缺的一份子。那么，这枚具有历史意义的第一版100元人民币究竟价值几何呢？据悉，第一版100元人民币于1950年1月20日在北京隆重发行，然而其流通时间却不足5年便告退出商业舞台。这张100元大帆船票面精美，采用4色印刷工艺，票券号码为3字冠，正面主色调为墨绿色，背面则为褐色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枚100元帆船并未采用水印技术，而是巧妙地以中国人民银行6个大字作为底纹。关于100元大帆船的增值空间，收藏朋友们或许已有所察觉，然而其增值过程却是一个相对缓慢的历程。因此，一些资深收藏朋友们建议将大帆船视为长期收藏的理想选择。在刚入行不久的朋友眼中，市价突破万元大关的藏品已属珍稀之作，但在老收藏朋友眼中看来，像在杭州颐和2023年秋拍中的这张大帆船100元纸币，拍出92000元的高价也是意料之中。尽管与其他价值更高的12珍品相比，高端收藏朋友们对大帆船的价值持保留态度，但若从藏品日后的升值潜力来考量，这枚纸币无疑是增值空间数1数2的藏品。正是基于这一显著优点，众多收藏朋友们纷纷向100元大帆船靠拢。然而，这枚凤毛麟角的纸币却并非轻易能寻找到的。要想收藏这枚纸币，首先需要在市场中费尽周折地寻找货源。尽管如此，对于那些独具慧眼、热衷于长期收藏的收藏朋友们来说，100元大帆船无疑是一个值得期待的宝藏。